世界各国拢在讨论讲，安怎来限制未成年人使用社群媒体。支持的人是认为讲，社群平台过度使用会影响到囡仔的心理健康。反对者嘛认为讲，用年纪来限制使用，侵犯到言论的自由甲隐私哦。对政府来讲，敢应该管，佮应该安怎管？今仔解剖新闻，咱就请吴欣带咱来了解目前国际的趋势。是主播有研究显示，青少年用社群媒体用掉咧，伤害身心健康，也这是引起国际关注。澳洲的第一例来实施禁止16岁以下使用社群媒体，也印尼、马来西亚是对澳洲做。巴西甲中国虽然讲是无直接禁止，不过巴西是有要求16岁以下这个口罩就要甲家长绑做伙。也中国有规定，青少年用手机啊，这个一天会使用偌久？也暗时10点到甲过顿工的这个早起6点会断网络。也法国是通过立法，15岁以下禁止使用社群媒体，也这是确定讲伫咧今年的9月初1会来实施。也通过立法特别实施的，阁有土耳其、希腊、斯洛维尼亚甲阿拉伯联合大公国，也阁有数十个国家伫咧讨论。主要是有2个方向，第一就是讲直接用年纪落去禁，像讲澳洲、像讲法国，那无就是严禁年纪，必要的时封锁网络。也台湾就是想要做这，卫福部伫咧4月2日，伊个修这个离校法草案第59条，写讲要来严禁年纪落去分级，来限制这个内容，啥物会使看，啥物袂使看，甚至讲会使来封锁网络。不过这就引起质疑。第一，就是讲严禁年纪会牵涉个人资料，个资敢有漏泄的风险。再来限制内容，甚至讲封锁网络，这规个心在机制敢有完善？敢会讲过度监控来侵犯言论的自由？即马这规个制度是也搁来讨论。目前咱台湾也是靠社群平台家己规范，像讲 Meta 就要求讲爱满13岁才会使申请高招。啊，这规个平台是禁止即个仇恨言论甲私密的影像。若是违规，会限制功能，也是讲甲口罩关起来。好，到底要安怎做，才会使降低社群媒体危害来保护青少年？这是各国政府当咧面临的考验。以上就是今日解剖新闻，咱甲时间交等去互主播。